这架飞机起飞了。现在我在广州白云国际机场的西边，这架飞机是最西边那条跑道起飞的飞机。起飞后要经过仁和镇的上空，也就是由北往南起飞的。这一带要建第4跑道，所以这些房子正在被拆迁。以前这里应该有很多户人家的。这里是团结村土堆南边1公里左右的地方，可以看到那个塔台。然后我们走到这个屋顶上面去看一下，看飞机起飞降落。这栋楼有4层高，那我们走进去看一下吧。这个视频是一镜到底的，如果大家想看后面的，就可以把进度条拉到后面去观看。可以看到地上有很多玻璃，然后这窗户的位置已经被砸开了，这个门也没了，估计门跟窗被拆走了。门窗是比较有价值的，可以拆掉然后重新使用。这里感觉不像是居民区，更像是一个工厂，因为它这里没有一间一间的房间，是一个很空旷的那个地方。可以看到这很空旷的，那我们就走上去吧。现在是傍晚时分，太阳马上就要落山了。可以看到只剩这么几栋房子没有被拆掉了。这么看来的话，过段时间这栋房子也要被拆掉了。好，终于到楼顶了。这里应该也有其他人来过吧？这上面还有个凳子，在这上面的视野还是很开阔的。这个机场真的好大呀，一望无际啊，一片平地，一大片平地，在高空看起来的话是很显眼的。白云机场有3条跑道，每条跑道都是3000米以上的长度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上是一大片平地了，马上要建第4跑道。可以看到下面也有人在机场围栏边上看飞机起飞与降落。前面这架飞机应该快要起飞了，飞得越来越快了，飞起来了，离开地面了。就在塔台这个位置，它就起飞了，离开地面了。哇，冲向蓝天。现在傍晚时分，机场的灯也陆陆续续地打开了。看到前面这里，应该东跑道跟西跑道之间，飞机可以互相滑行过来吧。这个视频是用相机拍的，而这个相机是不能调焦距的，所以只能以这样的形式来观看了。如果用手机拍的话，可以调焦距，可以把画面放大。